帝吼咱上尾大礼物是啥物？耶就是圣囝耶稣。耶稣，伊是第二感谢伫迄座内底，伊是成长一个足平凡的目像的家庭。30岁伊才开始出来传上帝国的真理。伊是咱的福音书内底对伊3年外的遮个所做的代志，记载了清楚。耶稣伊关心伫困苦甲伤痛的人，伊做因的好朋友。今仔日，我感觉咱足有福气，因为咱有分伫即个福音。原咱嘛是爱想象咱其实咱家己，咱要学习耶稣的好话。咱无要听即世间边啊，会是耶稣，也会是咱做要来画点刻耶稣。刻耶稣，呀为谁歌？我守耶稣，呀为在我呀，我救主比别行的要搁较神圣。